骑马。我在前面打头阵，你们在后面跟着我。不行，我们前进直驱，万一有个闪失。前面不远就是上线，如果有人能够引开敌人的主力，咱们就能再多撑一会儿。上线的守将一定能赶到。姐姐，把披风给我。对，月公主说的对，这披风是万万穿不得了。给我，我小月儿，那样太危险了。眼下我们都被困在这儿，可他们并不认识你，能识别的大约就是这件披风了。我去把他们引开。一人为己，总比大家涉险要强。他别点奴婢，好歹是一个人的性命，就由奴婢去吧。刀剑无情，小冉眼下是我唯一担心的人。我把小冉托付给姑姑，千万要好生照顾她。不，给我公主，如果你有事，所有人都活不成了。默点看，月公主的主意不妨一试啊！你救了大家的命，情商都比一半。月公主舍生取义，救他人于水火，蒙袄汗颜。将军不必多言，姐姐珍重，你自己小心。姐姐，走，你们保护月公主不为。月儿，你还好吗？子歇，月儿，你快走，这里有我挡着。不，子歇，子歇死，不能让月儿死。你快走。不，要死，月儿和子歇一起死。我说你们两个有完没完啊？喂，
在，你去逗逗这个长得跟娘们似的男人，我来对付这个泼辣的蜀国公主。子期，我来。我来。你是何人呐？在下楚人黄歇。阁下是谁？你管我是谁？子期小心！子期小心！剑都拿不稳，还敢跟老子交手呢？别见！你那个男人没中用的东西，不如跟随本王吧。子期，放开我！看看，小白脸是怎么死的？哪是我们的对手？别吵了！子期，没事吧？怎么样？不行了。大良道，报将军，黎叔公主眼下如何？安然无恙。秦国大良造公孙衍拜见秘书公主。公主，公孙衍救驾来迟。大良造，月公主，月公主带人去引开了狄戎，现不知去向，怕是凶多吉少，还望大良造能够快快派人去救他。原来如此，叔公主请放心，微臣马上派人去寻找公主。
放心，有我在，定不会让他伤了你。不过你记住，我不在，你也不许伤他一根毫毛。还有你们，记住了吗？是。不让我杀他，那你杀了我吧！杀了你？哼！那我们这一趟岂不是白跑了？你们杀了我的子熙，既然我杀不了你们，那我就死给你们！把他手绑上！为什么？为什么你们不死又不让我死？哎，吵什么吵啊！为一个弱不禁风的小男人，我们这好男人多的是啊！你屁话！他是世界上最好的男人，他是我的命！你害死了他，我杀了你！谁看见你的男人死了啊？我亲眼看到的，你把他打到悬崖底下了。那悬崖底下是湖泊，死得了死不了还不一定呢。你说什么？你说子熙？你说子熙也许还没死？说不好，那可没准。真香啊！拿着。不饿呀？不饿我可饿了啊！真香。你们为何要抓我？自然是为了钱。你不像是普通的劫匪，你们到底是什么人？你猜猜。披发左衽，必为虎祖，北狄西戎。你们是狄，还是戎？丫头，看来你有点学识啊。东胡、林胡、楼烦，白狄、赤狄，西戎，还是义渠？义渠。义渠？义渠在秦国之西北，怎么跑到东南面来袭击我们？你知道你们袭击的人是谁吗？难道你们吃了豹子胆了吗？这买卖做得值啊！为了你大秦王后。哼，那你就大错特错了。什么意思啊？在你眼前的，不是什么大秦王后，我只是个陪嫁的应女，不值钱。你骗谁呢？啊，性子如此强悍，见识如此不凡，若非楚国公主，哪来的如此心性和教养？哼，你若不是王后，那这天底下就没有女人敢居于你之上了。哼，若是王后，身边怎么可能只带这么少的护卫？如此轻易落入你们的手中。不错，我的确是楚国公主。不过我是庶出为应，王后是我的姐姐。在被你们袭击的时候，我换了她的披风，为了引开你们。她此刻应该已经到商县了吧？哼！你果真不是狄公主？当然不是。抓你的时候我就起过疑心。如果你是嫁于秦王的新王后，哪会跑来这么一个小男人为你拼命？你的买卖亏本了。这王后的妹妹，多少也值几个钱吧？就是赚多赚少的事儿。来，给你搬上车啊！哎，这箱子好沉呐！时间啊！我帮你搬。来，这边。这下好了啊！回去等着大王赏赐吧！哎，可不少啊！哎，有这么一下。
赶紧把那个箱子搬过来！这里还有，快点！跑了！我来人呐！楚国公主跑了！大王，走啊！往前走！哎，别回去！可是主人呐！太阳算是个骑手啊！我们一群的马可不是随便跟人走的。就是啊。都散了吧。这马呀，是我们一群人的好朋友，他绝不会轻易离我们而去的。既然你这么喜欢黑子，那我就把它给你骑吧。但是记住啊，你不能用鞭子抽它，更不能猛勒缰绳。丫头，这一路走了这么久了，怎么也不说话呀？有心事啊？哦，我知道了，害怕了，不敢说话了。大王，大王，大王，前面就是大三关隘口了，不知道秦人会不会因为迎亲队伍被劫，不让我们过关呢？别担心，他们的耳目应该没那么灵光。再说了，我们带了那么多好东西，不用跟他们硬拼，我自有办法。这就是过关的符节，拿给他们看。好，去吧。呵，呵，哈。王到，舒儿，大王，我以为我再也见不到您了。经过我都知道了，你平安就好。求大王救救月儿！月儿，大王，月儿就是那个会使软鞭的小丫头。听说这次全靠她穿着舒公主的披风引开了一群人，才保住了公主的周全。寡人记得她。来，既然如此，义渠那边要想想办法。大王不妨找大良造公孙衍商议一下，让他推荐个合适的人选。公孙衍一直主张与魏国亲近，反对与楚国联姻，恐怕对此事不会热心。大王，这就是我的义渠王宫，怎么样？还合你的意吧？哎，丫头，既然你不是王后，那不如留在我们义渠，嫁给我们大王。大王可是义渠之王啊，对呀，不比那大秦之王少吧？是吧？是。你个疯丫头！这丫头的脾气像我们义渠的女人。你们听好了，我是楚国公主，
是秦王后的亲妹妹。你们言语间再有轻薄之意，就不要怪我不客气。真是好笑啊！你现在明明在我手里，却要对我说不客气。哼！大王，再敢无礼，我就杀了我自己！哎，别，我不动啊！滚出去！你这是何苦呢？我不就是把你抓回来了吗？我又没对你怎么样，你干嘛要杀我？又要死给我看？你们把我的子谢打下了悬崖，我即使杀了你们，也不能解我的心头之恨。我有机会便要杀了你们，我若是杀不了你们，我就随他一起去。你以为本王缺女人非你不可呀？本王让你看看。来，去年义渠王翟离的叔父曾到咸阳，请求我大秦助他一臂之力，夺取王位。大王没有允诺。照理说，那义渠王是得了大王偌大的好处的，理应知恩图报，怎会突然起意劫持新王后的迎亲队伍？此事的确有些蹊跷。父王，那些狄戎之辈如此蛮横无理，儿臣愿带兵前往征剿。眼下不是和义渠交战的时候，义渠人草原游牧，大军围剿不易，而且他们刚刚伏击了寡人的迎亲队伍，必定十分警醒。大王说的是，此事不宜动兵，该派个妥当之人前去义渠赎回月公主。大秦颇费周折，才与楚国联姻，迎来了新王后，而那义渠王劫去的女子，不过是一个陪嫁的应妾而已。我以为不必如此小题大做。义渠人一向胆大妄为，若不派人前去交涉，恐怕义渠人会以为我们大秦好欺。客卿张仪一向寡人自荐，愿赴义渠赎回月公主。那个张仪却也能言善辩，寡人应该再给他一次机会。就由张仪带人前往义渠，如何？只是张仪初来乍到，人地两生，若是……那就加个熟悉当地情形的人跟他去吧。据寡人所知，雍瑞曾经见过那义渠人，就派他去。再合适不过了。公主，这2日住在我这儿，没什么不习惯的吧？把鸟关在笼子里，还需要跟他商量笼子大小吗？谁说要关你了？哎，你们听好了啊！公主若是呆烦了，就陪她出去走走。是，我不过是你的囚徒，在这里走和在外面走有何区别？这……你看，我的手下把你当成贵客，以礼相待。这你就算真是个狄公主，嫁到秦国做王后，也不过如此。可笑！义渠自己还向秦国称臣，想称王，谁会承认？谁能臣服？知道的还不少啊。没错，1年之前我父王去世，部族内乱，
秦国趁机来袭，我们不得已才称臣。可那只是权宜之计。等我们义渠人缓过这口气来，我们就有足够的马匹和牧人。你看到了啊？我的兵组比秦人的更强悍，我的骑兵比秦人的兵车更灵活。总有一日，我会让秦人向我称臣。但是你们没有关隘城池，没有耕地粮食。我们义渠人是草原之子，天苍苍，野茫茫，何必有什么关隘城池呢？说你愚笨都是抬举。管子设计关隘城池，就是专门用来对付你们这些夷狄的办法。对付我们？笑话！别以为仗着兵强马壮就可以耀武扬威。你们若没有关隘城池，就不能储备粮食交易物品。一遇灾年，草场荒芜，牛马无草可食，就会饿死。再强的部族也会一夕没落。这些你是怎么知道的？知道什么？哦，一定是这样。因为你们的草场受灾，所以尽管你们已经对秦投降称臣，却还是要不顾风险来劫持王后车队，以此来要挟秦国，来换取你们部族活命的粮食。没错，我们义渠人本来是草原之王，潇洒放纵于天地之间，无奈天灾，不得已受人之托，拿一些回报。但是我们只听我们自己的，谁都做不了义渠人的主。哼！老布，上马！老布，你知道管子是谁吧？哎，新鲜啊！这世上还有你老乌不知道的事儿啊！当初有人花重金让我们劫杀新王后，可那个丫头到手却是个假的，居然受人之托，如今得有个交代啊！杀了！可那个丫头，会精灵的，杀了有点可惜啊，是吧？哎，你看着我喜欢她了，可她一个笑脸都不肯给我，还一心要杀我。你的意思是把她睡了？哎，不行，他不行。我们草原的女人可以这样，睡在一起，日子一长，不情愿也会死心塌地。可她呀，她会死给我看。大王，秦王派来使者来跟我们谈赎人的事儿。秦王真的派人来赎他？正是。走，去看看。是。秦国使者张仪、雍瑞、嬴华见过义渠王。雍公子见过，算是朋友。公子华也是如雷贯耳。你是谁啊？这位是我们大王新请的客卿张仪。没听说过。哈，义渠人热情好客，可义渠王让我们站在这里，这不是待客之道吧？好，坐，都坐吧。上奶茶。你们今日来我义渠，有何事？义渠如今大祸临头，我是特地来解义渠之危的。好大的口气啊！说说，我义渠如何大祸临头了？1年多以前，义渠内乱，您凭借着老乌的帮助夺得了王位，但似乎您的叔叔到今日还逃窜在外。去年夏天，他带着财物去咸阳求见秦王，让秦王助他夺回王位，可惜秦王没答应。那又怎样？据说去冬今春，草原大旱，牛羊饿死了不少啊。
恐怕接下来义渠部族的百姓都得遭罪啊。眼下离盛夏还有些时日，这义渠王打算如何渡过难关呢？这是我们义渠人自己的事，与你们无关。不过按理讲，义渠也算是我大秦之臣，若真有求助于大秦，我大秦绝不会置义渠于不顾。哈哈哈，可惜呀，义渠王为了蝇头小利，竟然攻击大秦王后的车驾，实在是令秦王大为震怒。设想，倘若此时外有秦军讨伐，内有百姓灾荒，岂不是您的王叔重夺王位的最佳时机？再说，义渠王您毕竟年轻，在义渠部族里，您叔叔的威望似乎更为显赫些啊！照你这么说，你们秦人是要助我王叔与我为敌了？也无不可，反正义渠谁当大王与我秦国无关。好，那我就让你们看看，谁才是义渠真正的王！哼，谁是王，还是我们大秦说了算。有我在，看谁敢跟大王作对！你们劫持新王后车马，犯上作乱，为即刻兵戎相见，也是你们大幸。好啊，吃奶的小娃子，来讨伐也是。是又如何？公子稍安勿躁，虎威将军火气也太大了点。来，喝杯奶茶。义渠人的东西口味太重，我喝不过。你放肆！我倒想尝尝。秦国眼下与赵国、魏国、韩国都不和睦，哪有心思来管我义渠啊？哼！如若不然，今日来的就不是你们几个人了，而是前来讨伐的大军了。说得好。是他告诉您的？老吴精明啊，难怪来之前就听说义渠实际上是老吴做主。张仪失礼了！哎呀，失礼了，老吴，失礼了。老吴视我如子，我视老吴如父，你这种挑拨没用。说吧，你们准备出多少钱来赎那个女人？义渠王是直来直去之人，张仪也就实不相瞒了。我们此行并非大王授意，乃是我新王后疼爱自己的妹妹，特派在下为特使，带上珠宝来赎回楚国的公主。岳公主，表示我们的诚意，我们劫的东西可以还给你们，但是我儿郎们总不能白跑，辛苦钱总是要给的。别误会啊，我不要珠宝，我只要粮食。本来我打算把那些珠宝和丝绸锦缎送到赵国邯郸去，换些粮食。粮食可不一般呢，要粮食需大王恩准。那得看义渠王拿出什么像样的东西来，能让我们大王恩准给你粮食。如果秦人真心与我交好，我可以答应你们，10年之内，我义渠绝不再与秦国为敌。就这一句，你还想怎样？我义渠人说话算话，绝不反悔。善。王后的妹妹呢？那个别想啊，那个女人，我要自己留着当王妃。这就是义渠王的不对了，我们专程为他而来，你这样做太不够朋友。算了。哎呀，我张仪初担大任，没想到连王后交代我这点差事都没办成，真是惭愧呀。算了，既然你们执意要将楚国的公主留下，那我们方才的交易就一拍两散。我这就回去，您就只当我没来过。至于今年义渠部族的百姓过不了春天，又或是令王叔求到我们秦王帮他夺回王位，这一切跟我张仪都无关。哎，庸子，咱们喝了这杯奶茶就告辞了吧。不行，那个女人是我的，我要留下来。老吴这个事儿你别管。庸公子，
咱们不急，我看他们已经动心了。哎呀，雍公子，我看我们就3000车，换那个女人。 500车已经是极限，没有1000车，本王不换。漫天要价，就地还钱。如果大王不想换，根本连这个价都不会出。800车不能再少了，600车不能再多。岂有此理！600车都不够我们熬到初夏的，怎么熬不到呢？600车粮食再宰杀些牛羊，不就熬到了吗？宰杀牛羊，那明年我们吃什么？ 义渠王与其把精力放在明年的牛羊身上，莫不如把精力放在眼下义渠部族男女老幼已经饿空了的肚子上。杀了你！杀了我，今年义渠得死一半人，至少。你以为我们义渠人只得跟你们亲人做交易吗？我什么都没以为，我只是想提醒义渠王，这是眼下成本最低、最划算的生意。如果你眼下跟赵人合作，卖掉你那些抢来的东西。 且不说路途遥远，光粮食在路上就要耗掉一半，更何况秦楚联姻，天下皆知。你抢来的那些东西，在书简上都有清单。我看谁敢冒着得罪秦楚2国的危险，收购你那些赃物，那可都是秦王后的嫁妆啊！600车，成，600车就600车。雍公子，大王英明啊！你饿吗？这里有热汤，还有烤饼。慢点吃，别噎着了。喝口汤吧。月公主，你们秦国的人来了，要带你回去。哦，我知道了。别怕，他不会伤害你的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是姐姐，你可以叫我姐姐。听说你救了个小狼崽儿，还真挺像小狼的。哦，你干嘛呀？你吓着他了。你怎么看上他了？他跟我弟弟一样大，我弟弟若是无人照顾，可能也会像他一样。你干嘛？哎，你放下他！放开他！你轻点儿。他说什么呀？他说啊，他很聪明，通晓人的习性，应该是跟人一起长大的，只是这2年才混入狼群当中，跟狼一起生活。只要把他送回人群当中继续教养，他应该可以跟其他孩子一样。少司命保佑，可怜这孩子。既然你这么喜欢他，给他起个名字吧。你说你怎么这么小就有白头发，简直像小狼一样。我叫你小狼好不好？来，接着。为何只有300车粮食？先付一半，另外300车要等我们回去以后再送过来。于公子，管子是谁？管子啊，
齐国的国相曾经辅佐齐桓公尊王攘夷，成就霸业，是他独创的轻重术与盐铁法。来了，什么是轻重术？敛轻散重，低买高卖。管子曾使用轻重之术，不费吹灰之力，就将鲁、梁、莒、来、楚、代、衡山击垮。哎，等等，你给我解释一下。义渠盛产狐皮，如果我向大王高价购买狐皮，那么义渠的子民就都会跑去猎狐挣钱。到那时候会发生什么事呢？如果大王点击兵马，发现所有人都去猎狐了，而此时正值有外敌入侵，该如何？如果大家都忙于猎狐，而不屑于放牧，此时我突然停止再收购狐皮，那么已经无人放牧的义渠又会怎样？饥荒。哎，那什么是盐铁法呀？如果大秦和其他各国联手，都不向义渠人出售盐和铜铁之器，那么义渠能挨上几年？断盐1个月，不足避乱。多谢雍公子提醒，我定不负与大秦的盟约。能否请问大王，为何突然对管子有了兴趣？这你就别管了。张仪拜见岳公主。张子，真没想到秦王会把这差事派给了你。是啊，想当初岳公主发重誓与张仪永不往来，没想到这么快就又见面了。你千里迢迢来义渠救我，我谢你。但我也救过你，咱俩互不相欠。啊，不，我赎公主回去是分内之事，公主救我乃再造之恩，所以这辈子张仪都欠你的。回了咸阳进秦宫，说不定你和张仪还会经常见面的。张子错了，咸阳我会去的，但秦宫我是不会进的。岳公主把话又说早了，身为陪嫁应妾进秦宫，理所当然。还想杀我？杀人是要靠机缘的。如果你还想杀我，就得祈祷长生天，让你我还能有机会再见面。既然已经做了一次好人，那不妨好人做到底，让小狼弟弟跟我走。这孩子是我们义渠的人，他的事我做主。你想用小狼来要挟我？趁我还没改变主意，明日你们赶紧走人。虽然我们义渠人不会轻易为一个小女子让步，但是买卖做完了，有后悔的事情是有的。想不到义渠王是个用心很真的人。他说这些日子你在义渠骑的都是这匹黑马，所以让你把马带走。义渠王送公主骏马，怕是用心良苦吧？马就是一匹马，听了公子这话，倒是让人觉得别有用心了。时候不早了，岳公主，请上车。走吧。
别叫了，他走了。你看，他走了。她是个铁石心肠的女人，她头也不回的就把你抛下了。她说她是你姐姐，我把你留下来，竟然连眼泪都没给。他在咸阳还有个弟弟。你只是一只狼，又不会说话，估计他见到他那个弟弟，很快就会把你忘了。姐姐，小冉，姐姐，葵姑，月儿，姐姐，别哭，姐姐这不回来了吗？姐姐，这些日子你音信全无，我和葵姑都好担心你啊，姐姐。别怕，姐姐再也不会离开你们了。月儿，姐姐，天可怜见，你终于回来了，让你替我涉险，我真的过意不去。在那些粗俗的义渠人手中，你定是受尽折磨，生不如死。多谢姐姐赎我回来。是大王派张仪赎你回来的，要谢就谢大王。大王若不是看在姐姐的份上，又能知道我是谁？我只谢姐姐便是。你我姐妹，同气连枝，你要再这样谢我，反倒让我无地自容了。姐姐，有一件事情我必须要和你说，那就是子歇。当日危急之中，子歇为了救我，被打下了悬崖，至今生死不明。你们可有他的下落？那日，秦国的大良造公孙衍来了，我求他率部去救你，可惜还是没有追上义渠人。后来我们在驿馆安顿下来，又派人去收拾战场。可是回来的人说什么？说许多尸体都被狼叼走了，他们只是在山崖下找到了公子歇残缺的衣裳。我要去找他，我必须要去找他。哎，妹妹，送亲路上耽搁了10日，新婚大典会另择吉日。我让大王派人与你同去，快去快回。多谢姐姐。
现在你去不了，我会替你完成这个心愿。姐姐，我们明日走吗？明日早上起来就走，马车已经订好了。哎呀呀呀呀呀！竟然跟张仪连个招呼都不打，就把马车都订好了。看来月公主是要不辞而别喽。张子来了呀。奴婢给张子倒杯水。不用倒水，我是厚着脸皮不请自来的，他都不搭理我，还喝什么水呀？张子若不来，奴婢也要去张子府上一趟，谢张子搭救月公主之恩。魁姑不要谢我，这趟跑腿回来，舒公主已经给了我不少赏赐，秦王也对我青眼有加。你看月公主落难，反而成就了张仪，谁该谢谁呀？顶多也就算一个扯平了。张子说笑了，秦王和舒姐姐赏赐你，那是因为你的才华，什么扯平？面对张子，我只好大恩不言谢了。不扯平又如何？你就要带着你的弟弟走了，我找谁讨账？到时候我到哪里去讨账啊？张子，算账算得好清楚啊！你是用600车粮食换回来的宝贝，你一走，我跟雍瑞白跑一趟倒没什么，但这600车粮食糟蹋了。张子什么意思？留下你啊！留我？对呀，我要给你指出2条道，一条是光明平坦，另一条是曲折晦暗。此话怎讲？你明日就打算离开咸阳，准备怎么走啊？官道向北，出函谷关，先到赵国，再去齐国。啊，老子骑青牛出函谷关，羽化成仙了。月公主也要羽化一回？大征之时，四处战乱，孔夫子带着他的72弟子上街，差点饿死。你一个小女子，带着一老一小独自上路，哪有一点周全呢？且不说路上会遇到豺狼虎豹、狄戎贼寇，就算是遇到大军过境，你们的性命不也会轻易送掉吗？那如果此路是岸，哪有名落？公子歇与你情投意合，他却英年早逝，令人扼腕。月公主理应尽全力查出背后谋害之主使，给子歇雪恨，也不负了你们这段情缘呢。明明就是义渠人所为，跟义渠有何干？难道不是义渠人为了换取粮食才劫持王后车队的吗？月公主聪慧剔透，也有糊涂的时候啊。你想想看，就算是义渠人有劫人换粮之心，他们是如何知晓宋钦车队的行进日程和路线的？那么多的人马轻而易举就进入了秦国的腹地，还来去自由。月公主不觉得这其中有蹊跷吗？难道是有人通风报信，勾结义渠？那几日在义渠，我和他们交往，
只要我提起劫持车队的缘由，他们总是讳莫如深，言不由衷。看来一群人打劫车队财物，只是一个遮人耳目的借口。剑锋只怕是直指秦国的新王后。张子说的在理，既然打劫，就应该死死缠住辎重车队。可一群人的兵马，明明都是盯着舒姐姐穷追不舍。再想想，当初在武关驿站，就曾有人对舒姐姐下手，究竟是何人对姐姐恨之入骨？对舒公主恨之入骨之人一定有，但原因不明。所以岳公主理当留下来，凭着你的聪慧查出真凶啊！那义渠王为何一点风声不肯透露？在我看来，义渠王一定知道其中之厉害。他之所以不说，要么是有承诺在先，要么是因为那人位高权重。你们在武关驿馆逃走的那个下毒厨娘，一定有来龙去脉。受何人之命，跟何人联络，被谁庇护？舒公主如今跟秦王去讨公道，一无人证，二无物证，于是投毒下药之事就成了悬案。说不定在迎亲车队里还有他们的同党没有查出，才使得那厨娘下毒下得称心合手，跑路跑得无影无踪。你这一走，舒公主孤掌难鸣，那些人一定会在宫中兴风作浪，谋害舒公主。要是这样的话，那舒姐姐就性命攸关了。月儿，你可要想好了，我们这是好不容易离开楚宫那是非之地，你却又要进秦宫的虎狼之窝。舒姐姐待我情义深重，我至今无以回报。更何况，我若是能细心查出真凶，也可以为子歇伸冤报仇。既然你主意已定，那只好如此了。妹妹终于答应与我一同进宫了，我这心也踏实了。姐姐，此番随你进宫，你必须允我3件事。别说3件，就是30件也行。就3件。第一，小冉弟弟与我相依为命，请姐姐准我带着他，就当是多个小侍童，好不好？小事一桩。第二，我只在后宫协助姐姐，作为应试，万事皆是分内之事，可唯独不服侍大王。你不愿做大王的妃妾，这不妥。人争名位如兽争食物，你没有名分，就没有地位，没有地位就没有相应的衣食供养，就没有在这世上立足的根本。你不服侍大王，难道在宫里做一辈子老宫女不成？我不在意，只随我心。好吧，随你。日后你要想清楚了，我也可以再安排的。总之，不会亏了你。多谢姐姐。那第3件事情呢？姐姐，若有一日我遭遇不测，还请姐姐照顾小冉，善待魁姑。妹妹不要吓我，到底怎么了？详情，姐姐还是不知晓为好。妹妹到这时还说这样的话，你我同坐一条船，知不知晓有何区别？哎呀，妹妹别再让我着急了。姐姐，在官道上伏击你的人，就是害死子歇的人。那些人不是义渠部落的人吗？那义渠人也一定是受人指使，那背后之人必定是在咸阳，很可能就在秦宫之中。
这是大事，可如何是好？所以我要随你进宫，查出真凶，为子邪报仇。
魏夫人辛苦了。大王，请饮何锦酒。礼毕。恭贺大王王后。果然西北之地多豪迈之风。古人说，舞蹈的舞和勇武的武乃为同源。我今日见了，相信了。大王，姐姐听说楚人也有歌舞。寡人曾在郢都的祭祀大典上得以观赏，甚为优美。祭祀大典。对了，楚人好巫，歌舞都是装神扮鬼的。王后一看就是善舞之人，日后在大王身边，不知王后是扮神还是扮鬼呀？据我所知，秦人也是敬重鬼神的。楚人好巫，招魂驱鬼，祈福攘灾。但怕就怕有一种巫，扮人扮鬼，非神非鬼，平时装的清白无辜，一不留神他就会出来兴风作浪。魏夫人在秦宫多年，定见过这种巫吧？你越这么说，妾身可就摸不着头脑了。魏夫人聪明，慢慢想就知道啦。今日大王大婚，台下毛歌相向，台上唇枪舌剑，好不热闹啊！让姐姐看笑话了。秦人好武，只要不要把这比武变成比武就行。芈月只是想告诉大王，其实楚人与秦人一样善歌舞。秦国有武士之舞，楚国有女妓之蹈。既然殿上已经有了武士之舞，那就望大王允许，请楚女献上楚国的山鬼之舞。准。献山鬼之舞。大王，请用酒。小丫头，口舌伶俐啊。是，大王。桃之夭夭，灼灼其华；之子于归，宜其室家。舒儿，从今日起，你不再是楚国公主，而是我秦国王后。大王，这是你在秦国的身份，好好珍重。大王恕罪，除了这玉玺，臣妾还有一物，看得更为珍重。是什么？是大王
对臣妾的真心。舒儿贤惠美貌，寡人对你一见倾心。只是不知舒儿何时何地对寡人有意啊？其实那日在东市，歹人行凶，大王拔刀相助，臣妾便把心交给了大王。既然如此，寡人定不负你。你新入宫，本该住交房殿，但那里自先王后去世，已久无人居住，需要整修，所以暂且在清凉殿住一阵子。此刻，寡人有几句话你要记住。你是楚国娇养的公主，嫁到我秦国，却比不得楚国奢华。你身为王后，要为秦国女子的表率，贤惠克己。你嫁到我秦国，便是秦国之人，要事事以秦国为重。你可能做到？夫君对我信任予以重，委以重任，舒儿一定照夫君说的话去做。你刚到宫中，若有委屈，尽管告诉寡人，寡人定当为你做主。臣妾一来就掌管后宫，说不定会招人嫉恨。寡人最讨厌后宫妇人之间那些小肚鸡肠、狐媚妖宠、勾心斗角的事情。我的舒儿高雅脱俗，定不会像他们那些人一样，让他们知难而退就行了。臣妾一定照着大王说的话去做。从今以后，寡人就将后宫交给你了。秦国立国数百年，我的王后必是一个贤惠的王后。寡人淡漠色相，秦国的后宫一直都很清静。如今列国纷争，你死我活，朝堂上的事已经让寡人非常劳心。望舒儿能给寡人一个和睦的后宫，舒儿可能做到。臣妾定不让大王受后宫纷扰。寡人就知道没有娶错王后。芈月妹妹，咱们3个人这一夜就这么守着吗？嘘。身为应女，头3日依礼法，都得这么在室外守着。反正就这3日，3日之后就由玳瑁、珍珠等贴身侍女打理了，忍忍吧。要不然咱们轮班吧，一个人先靠着板壁打个盹儿，另一个就守着，等到下半夜，咱们再换。好啊，那孟昭姐姐和芈月妹妹守前半夜，我守后半夜，如何？不用了，这前半夜都快过去了，景妹妹也没休息多久，就由你和芈月妹妹来守上半夜，下半夜由我来守吧。谁看不出你的心思？应女陪嫁守夜，不过是为着夫君兴致来了，可以随时释放。上半夜大王必是和王后欢好，到了下半夜，谁守夜谁得便宜。我看你就省省吧，咱们打个赌，这一夜我们3个都白守。大王是不会叫任何一个人进去服侍的。那可不一定。你说这话真不知羞耻。你才不知羞耻呢，我只是堂堂正正把话说出来了，可不像有些人明明心里想要，却口不应心。行了行了，既然你们都想守下半夜，那我来守上半夜。
你们先歇息吧。大王，大王您醒了。王后还在睡觉，别吵醒她。大王可要更衣洗漱，奴婢这就去叫人。不必了。母监，大王，大王历来是4更起舞，5更上阵。可这是大王大婚呢。芈月有所不知，大王又不是第一次大婚，过去也是这样。母监，在。盾牌。没想到大监也有这么好的身手。师傅跟着大王上阵多年，每日陪着大王习武，这么多年下来，多少也能有些功底。常年累月陪大王习武，真是不易。一年4季风雨无阻，倒也行。哎，可眼下是夏季，若是到了冬季刮风下雪，4更起来，你们就更难了。这大王都不难，我们做下人的有何之难的？老奴僭越了，不妨，再来。是。大王，母监更衣。是。大王的武艺真是炉火纯青，让臣妾大开眼界。大王真是有万夫不当之勇，静如处子，勇如猛虎。小丫头，王后还没醒，你该陪她多睡一会儿。是，大王。月儿，姐姐，姐姐，你起来了。妹妹，大王呢？大王去哪儿了？大王4更起床练剑，此刻去洗漱更衣了。哦，那妹妹怎么不叫醒我？大王体贴，说让你多睡一会儿。
来到咸阳，嫁入秦宫，按理说我该心满意足，但我心里却更是七上八下的。昨日本想与大王说及无关有人下毒之事，但显然大王不喜后宫有人明争暗斗，只好忍了下来。姐姐别急，以后日子还长着呢。唉，算了，不睡了。即使大王体贴我，但身为王后，更该服侍大王才是。你们快帮我洗漱更衣吧。是。嗯。